生命旋律，开路者国际传播协会制作，刘琦主持。鼓励，从小我就喜欢看马戏团的表演，除了空中飞人的表演让我目不暇接之外，动物的表演也是我最爱看的。不过狮子老虎的表演实在是太惊险了，这些猛兽一发起威来真是叫人心惊胆战，大吼一声啊，吓得我真是死了不少的细胞。在动物的队伍当中，不知道您有没有注意到一个很奇怪的现象，那就是马戏团里面体积最大的象，我们常常叫它大笨象的，竟然是用最细的一根绳子牵着。其实大象的力气可大着呢，它只要稍微一用力就可以把这根细绳子拉断，逃之夭夭。那么为什么它不敢拉断绳子，而要乖乖地跟着牵引它的人走呢？经过了许多年之后，我才知道它的原因。原来当大象很小的时候，人就是用这样一根细麻绳绑着它，限制住它的活动范围，不让它乱跑。如果小象不乖，跑出了绳子的长度范围，那根细绳子就会勒到它的肉，叫它发痛。渐渐的，小象就习惯了被这根绳子限制住，而不敢乱跑了。等它长大之后呢，它并不知道自己的力气已经变大了，它还是乖乖的被人用这根绳子牵引着，生怕一不乖就会被绳子给勒痛了。大象的这个童年小故事，让我对大象多了一份同情跟怜爱，同时也让我想到我们许多人在人生的过程里面没有长进的原因，不是因为没有这份能力，而是因为没有得到鼓励。有位属灵人说，帮助一个人并不一定要靠金钱，金钱也不一定是最好的帮助，最有意义的帮助是给人希望、力量与勇气，不是替旁人分担烦恼，而是去鼓励人家，使他有勇气、有力量去担负起自己的担子，面对眼前的困难。为了试验一下鼓励的力量究竟有多大，曾经有人拿篮球队员来做了这个实验。他们找了三队篮球队员，分别用三种不同的方式来对待他们。对于第一队的球员，他们不理也不睬，随便球员们爱怎么样就怎么样。对第二队的球员呢，他们不断地给球员练习的机会，不过练完了也就算了。而对第三队的球员呢，他们给这队球员练习的时间比给第二队的球员练习的时间要少，但是却每天给这队球员有一小时的时间让他们幻想。幻想些什么呢？就是要他们幻想自己每个球都投中，而且投的都是空心球。这样经过一段时间之后，第一队球员的士气最差，成绩也最坏，因为没有人关心他们。而第三队球员的进步最快，几乎可以说是一支常胜军。虽然这队球员的练习时间没有第二队球员那么多，但是因为他们得到充分的鼓励，建立了比别队更坚强的自信心，所以士气很高，每战必胜。由此可见，鼓励对一个人的成长是非常重要的，
根据统计，我们一般人在一生当中只运用了四分之一的潜能，另外还有四分之三的潜力是被埋没了。因此，当人面对一项陌生的工作或者是任务，他说他不会做、不能做的时候，不一定真的是不能，而是因为心理上不愿意去做，或者是因为从来就没有人鼓励他、信任他去做。就像是马戏团里面那只大象，它不是不能挣脱那根绑它的绳子，而是它心理上不认为自己可以挣脱。在基督徒的信仰里面，有一点是非常宝贵的，就是保罗在腓立比书四章十三节那里所说的：我靠着那加给我力量的，凡事都能做。主耶稣自己也亲自应许我们，鼓励我们说，信他的人也会做他所做的事，甚至要做更大的。因为他到天父那里去，我们奉他的名，无论求什么，他一定成全。我要使天父的荣耀借着儿子显示出来。我们奉他的名，无论向他求什么，他一定成全。主耶稣应许跟随他的人会做比他做过的更大的事，我们也可以说主耶稣鼓励我们去做比他更大的事。你说这怎么可能呢？耶稣做过的事情有教导人天国的真理，有医病赶鬼，有行神迹等等。事实证明，古今中外那些信靠神的人的确做到了耶稣所做过的这些事，而且做得更大。例如使徒彼得后来被圣灵充满，向当时到耶路撒冷去朝圣的人传讲福音的时候，一时之间就有三千人归信了主。到了十九、二十世纪的今天，那些被神重用的仆人，像是格里汉牧师，一次布道会就有几千人用到台前去觉知，这已经成了常见的现象。说到医病赶鬼行神迹，这种例子也是到处可见、到处可听闻的。在美国有一位米勒牧师，他从神得到医病恩赐的经历是非常有趣的。他说，当他年少的时候，他就好羡慕会行神迹的人。他记得主耶稣曾经说过，如果你们有了像一粒芥菜种子大小的信心，就是对这棵桑树说，连根拔起来去栽在海里，它也会听从你们的。于是他就想试试看，去操练一下这种行神迹的恩赐。他家的院子里头正好有一棵橡树，年少的米勒就蛮有信心地对那棵橡树大声说，我奉耶稣基督的名吩咐你移动。说完了之后，那棵橡树动也没有动一下，就连一片叶子都没有掉下来。他真是好不服气哦，又再大声地吩咐一次，结果还是一样，他家的橡树依旧在原位上屹立不动。少年米勒真的非常的失望，他心里想着，哎，他不可能做主耶稣能做的事了。后来米勒长大了，结了婚，生养了儿女，他把自己奉献给了神，做了全世界的传道人。有一天
米勒牧师的妻子生病了。在没有办法即刻就医的情况之下，他决定为妻子按手祷告。他当时就谦谦卑卑地对神祷告说：神啊，求你不要看我的信心，因为我的信心不足。求您按着您的慈爱和怜悯医治我的妻子。哎，说也奇怪，他妻子的病马上就好起来了。过了不久，米勒牧师的女儿也生病了。做女儿的也来找父亲为他祷告。米勒牧师心想，上一次妻子得医治，不知道是不是刚好了一个巧合，这回姑且再试一次吧。于是他为女儿按手祷告说：天父啊，求您不要看我的信心，求您就是按照你的慈爱和怜悯医治我的女儿。结果呢，他女儿的病也是马上就好了。从此以后，米勒牧师就有了医病的恩赐，他到处去传扬基督的救恩，也医治人的疾病。不过米勒牧师一点都不骄傲，虽然他在讲台上的时候满有神给他的荣光和能力，但是下了讲台跟人相处的时候呢，他却像是一位慈祥的父亲那么样的亲切。从米勒牧师的见证，使我深深地体会到，主耶稣的确鼓励我们去做比他做过更大的事。不过，什么人才会真正享受到这个应许呢？就是那些真心依靠神，又谦卑祈求他的人，主必定为他成全大事。亲爱的弟兄姐妹，在您的身上是不是还有许多还没有发挥的潜能呢？愿您接受主耶稣的鼓励，放开自己的捆绑，去让神使用您吧。